さん、嗨哟，江江，又今天呢带来了羽田机场限定的五款伴手礼。其实呢，我今天呢是来公司要录一个节目。好，然后我们的主持人迟到了，啪叽啪叽啪叽，那个人就是黑羽。我今天只是来宾，让来宾等，这样对吗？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要吃什么羽田空港限定的。来自神户的起司蛋糕，他写说呢是第一次在关东上市的一个拿过2016年金赏的一个起司蛋糕，然后再来是江江，大家很常见的 Tokyo Banana 是羽田机场限定的新口味，蜂蜜的。再来江江，这算是我之前一直有看到但我没有买过的，他说这是派的，因为之前都是做蜂蜜蛋糕嘛，然后这是派的口味的 Tokyo Banana Pie 饼干型的，然后这又是 Tokyo Banana， 这口味是什么？哦， Maple 枫糖口味的，以及最后呢这个 Sugar Butter no Key， 这个也是我觉得它长得蛮奇特，我没有买过的伴手礼类型。就我们现在身后呢就是 Capsule 的某一间办公室，现在很闹哄哄，因为我刚刚说我要让他们试吃，然后大家已经开始蒙面的蒙面啦，戴口罩的戴口罩啦，戴帽子的戴帽子。好了，我们就出发吧。这警卫是要去倒垃圾是不是？我现在有可疑人物要去倒垃圾。这个蒙的太彻底了啦，这位小姐。表白。哦，现在是那个偶像从那个机场。我是被家暴妇女。哦，不是刚下飞机偶像吗？开吃，开吃。Open 发现，没有，它就只是个很一般的伴手礼，我对它无话可说。就是有两种口味的，但这种的伴手礼还真的是没看大家买过了，不知道好不好吃就是了。最后这个蜂蜜蛋糕，娟娟，这次答对，这个是蜂蜜蛋糕，好大颗，现在来试试看它到底好不好吃。它底部还是这边会有砂糖，好甜的感觉，很甜。可是我觉得它算是好吃的耶，严格讲起来，我觉得它原版的比较好吃，哎，就是 banana 比这个好吃。可是这个是蜂蜜蛋糕啊，不一样。Tokyo banana 不是蜂蜜蛋糕。来，我们这边还有不一样口味的 Tokyo banana 哦。来了来了来了，你是接了 Tokyo banana 的业配是不是？没有啊，因为我干了蠢事，所以我哥想要这些东西。有没有讲一次？我说我干了蠢事，我想买的东西其实都在外面，但我进去里面还想到啊，我要买这些东西，所以我最后你知道里面都是卖 Tokyo banana。我真的觉得我不能一开始就吃那个蜂蜜蛋糕，太甜了。我们先放下这个，尝试一下蜂蜜口味。Tokyo banana， 你为什么在羽田机场都出蜂蜜跟枫糖口味呢？好亏，好亏。我真的觉得刚刚的蜂蜜蛋糕太甜了，导致我现在吃这个好无感。这个东西吃一颗是极限。你说再多会太甜，对不对？一颗很好吃，但是吃超过一颗就不行。它的蜂蜜味其实比我想象中还要浓。我觉得不浓哎，我觉得很浓哎，我觉得是很香蕉的，看不到，但这个好吃，就是这个啦。那个没有拍到你，就是这个。那我们下面。一样 ，Tokyo Banana 家出的派，有想要吃的人，这里，包装很可爱，很快，傻姑傻姑，这个好像比较爽口，刚刚那个比较黏腻，对不对？它是饼干类，而且没有那么甜，稍微比较清爽一点，而且一层一层的吃起来很爽，你要用你的全身全灵去体会它，才会出现那个香蕉味，很淡的香蕉味，我完全感觉不出来。要很慢，要一口吃的非常非常慢，它就会出来，我也没感觉。然后到下一趴了，这个 Tokyo 了吗？它不是 Tokyo Banana 了，这个也是它的一个算是新口味吗？就是一个限定口味，但是我没有看过有人买这一家，它就摆在 Tokyo Banana 隔壁，它叫做 Sugar Butter 砂糖奶油饼干，这一个是原味，一个是焦糖玛奇朵。哦，分开了，刚好分开了。你的三明治已经不是三明治了。哦，这个很适合录 ASMR 哎，这个很好吃，里面是什么？里面就是甜的东西，奶油。可是我觉得这个好甜哦，我现在对每个东西评价就是甜甜甜甜，然后到这个突然哦没有很甜。我们还有一个奶油蛋糕，这个很好吃。这个如果我去日本，我会想买这个哎。哦，真的吗？刚刚这几个里面我会选这个。哦，发现了可以买的东西了。这个口感很好，我觉得这个的那个奶油味道蛮厉害的耶。这很香，很香，还是好甜。那你们要试一下那个吗？因为前面他们都是
舌头觉得很甜，舌头觉得很甜，舌头觉得很甜，但是这个是鼻子会觉得很香。好，然后舌头喜欢，舌头喜欢，咖啡会很浓，就很像一般卷心珠的咖啡味。步骤不会死啊，闻起来应该都一样吧？哦，对啦，它很咖啡。如果你不喜欢咖啡的人，真的会不吃这个啊，因为它很浓，它闻起来真的很孔雀卷心珠。对啊，它其实好像有卖，就是纯原味的。我买这个是综合的，所以如果不想要吃咖啡，可以买原味的。我喜欢这个，今天的第一名。好，豆豆，它口感很棒。但是想到它这么酥，就会知道它奶油加的非常非常非常的多。哦，那，可是我觉得是不是真的咖啡反而没那么甜，它比较不甜，就是稍微苦一点。所以如果不喜欢太甜的人，其实我觉得这个味道是刚好的耶。因为刚刚我吃这个，我觉得吃到后来会有一点偏腻，因为甜，但是这个比较不会。对，我觉得喜欢咖啡可以选择。对，可是如果怕咖啡的人就不推荐了，因为它超级咖啡。最后拿2016年金赏的 Kobe 咖啡 style cream cheesecake， 但它已经3年前了。咖啡的不是，是咖啡厅推出的。然后他写就是羽田空场初上路，很爱写那种初上路。对啊，得得得得，包装就是一副很好吃的样子。他还说开封之后赶快吃，开之前不用冰，但开完要冰。它的包装会让你觉得有一点过度了，但是又好像很好吃的感觉。哇，知道怎么吃啊？一人咬一口。他没有给你刀子，没有，他就这样而已。通常应该会附一个小刀子让你切啦，但没有的话，我们大家就是用剥的。因为它有一些洞，起司的呼吸孔是吗？自己说，当然是乱说的啊。可是看起来超好吃，很浓的感觉，可闻起来好像还好，也没有那个很燥酷的味道。没有，很绵密的口感，但是我觉得冰的会比较好吃，好像很普通。买的时候它也放在室温吗？对，它也放室温而已。那我觉得冰的应该会很好吃。常温的起司蛋糕会有一个让人怀疑它是不是坏掉了的感觉。对，但是吃起来它味道又是对的，但是就是个普通的起司蛋糕。就是普通。说不出它哪里好，对，2016金奖，我们对你们 no comment， 我们去冰一下，两小时后给他一个平反的机会。好，我们冰了两个小时的蛋糕，请问哪里不一样？没有啊，长相一模一样，闻起来也一样哦。到底冰完有没有比较厉害呢？哦，变硬了啦，可能比较像起司蛋糕该有的。可是我觉得一开始那个下去很软的感觉很有起司蛋糕，现在有一点像冰淇淋蛋糕的触感。哦，变比较扎实的感觉。但我比较喜欢原本的口感，我喜欢软一点，变很浓哎。刚刚觉得它好像淡淡的。真的吗？你就不知道我变浓吗？我喜欢现在的。哦，真的哦。被你一直没说，我觉得我好像也被影响到，我觉得有一点呢。我觉得现在很滑顺，我觉得现在比较浓。吃起来比较浓。然后没冰之前，因为它软软的，然后吃起来口好像可能一下子味道就进到嘴巴里面，就没感觉。但因为它现在变得比较硬，在嘴巴留的比较有存在感，你好像就觉得它味道真的变浓。好吃。而且常温的起司蛋糕真的会觉得它是坏掉的东西。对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就觉得起司蛋糕就是应该要冰过冰箱，就知道它是冷的。仔细想一想，全家现在有卖小颗的那种起司蛋糕，味道好像差不多哎。因为我昨天晚上刚吃神户咖啡，太亮了，这样比较好。神户咖啡跟全家差不多，被嫌弃了啊？好吧，那我们应该做个 ending， 希望收到的伴手礼会是哪一个？那个三明治，用这个夹心饼干是不是？因为这个真的是比较特别，目前在台湾好像比较少看到有人买这个，还没有台湾人还没有变红，还没有看过，还没有红起来的一款，就不会大家都说啊，你又买这个，我每次都收到这个，就跟人家比较不一样啊。但它就是我觉得还是有点甜啦，就是它的砂糖奶油还是有点甜，但是以它的口感跟口味，是目前大家吃过的伴手礼算比较特别的。其实又不会跟人家一样。哦，那最不想收到伴手礼是哪一个？吃到觉得哦，我其实没有很想要吃这个，没有吗？这次的没有啊，这次没有，我好惊讶，我以为太甜的东西可能有的人还是不想吃，原来不会哦。因为伴手礼这个大家都会分，所以吃个一两个哦，还可以吃一两个的话都会觉得还不错。如果收到一整盒就一整盒要自己一个人吃完就会有点困扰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，觉得一整盒很。困扰的是蜂蜜蛋糕，吃不完，我会觉得是蜂蜜蛋糕，蜂蜜蛋糕太甜了。不然其实严格讲起来，其实没有难吃，都好吃。对，只是太甜，真的
的太甜了。我下次呢会记得，我要再去买其他也是台湾算还没有红起来的，据说啦也是人气商品的伴手礼，我们再来试试看吧。我还想说会出现什么很厉害的真心话，就其实好像也是那样。很厉害的真心话什么都很难吃之类的，就是讲出一很犀利的评语之类的，就其实没有到难吃的东西。好像也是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羽田机场限定伴手礼。那大家还想要看更多影片，不要按下喜欢以及订阅频道。今天是素颜的米雪哦，还戴眼镜。那下次影片见喽，拜拜。